一堆人排队谈体会，趁年轻别害怕一个人睡，可能是现在感情太昂贵，让付出真心的人好狼狈，还不如听首情歌的机会忘了谁。可以了吗？要唱完啦，这么好听哦！你如果唱得不好听，我就会喊卡了。越甜越让人生畏，早有些防备，润色前的原味。找一个正妹听你唱歌，后面我是路人呐、啊，不用，真的不用，太紧张了，哇靠，哎，这太好笑哦，因为这，我是手上拿，你怎么会紧张？不是紧张，是，哎，需要秀一下，煎熬，哎，快点，你快点唱叫，快点啊！哎、欸，拿着、啊，你要吗？我这首结束，换他，要吗？给他唱，给他唱，他们两个唱的好听。哎、欸，快唱啊！然后拿过来，烦死了。这首歌还挺有人。的声音哦，让我感觉好像在打武汉疫苗呢。来唱啊，快点！来唱哪一首？